我们先来回到刚才我们要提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说有这种五种品质的那种英雄是男性呢，还是女性呢？朋友们一定会说，一定是男性。其实不然，尤其在希腊不然。我们想想希腊那些女神，希腊出了很多女神啊，雅典娜、赫拉。还出了那个掌管文艺的那个缪斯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为什么我们讲到英雄的时候要和女性连在一起呢？这就是希腊的一个问题。因为在希腊那个艺术里面啊，尽管刚才所说的五种特点在男性的身上表现的比较的那个明显，但是希腊的文化呢？却赋予了希腊的女神一种很奇特的崇高的地位。你比如说嘛，《荷马史诗》所描写的那个特洛伊战争究竟是为什么打起来的？是为那个海伦那个战争的。那么海伦又是为什么被抢掠呢？又是有三个女生开始争宠，为一个不和的金苹果。那么，为什么英雄的概念在希腊是和女神直接建立联系呢？这是很奇怪的。但是女神在这里面呢，实际上是起了一个催化剂的作用。那些女生自己不打仗，却造成了一个原因，似乎她是把那个转盘呢推动了，她没有参与其中，帮你一招一招的打仗，但是呢，那个舞台是由她们造就的。那个原因是由他们造就的，由他们去造就了一个舞台，叫做英雄的舞台。那么在这个舞台上呢，是由女生来建立的，但是上面表演的人呢却是男性。女生们搭了一个舞台，让希腊英雄们在上面蹦蹦跳跳的去当男英雄，这样一种情况啊，非常的费解。它和我们现代电影的佐罗形象、超人形象是不一样的。如果用历史的观点来解说呢，我们可以说那是母权制向父系社会、母权社会、母系社会向父系社会转变的一个结果。荷马史诗呢，实际上也是一部带有神话色彩的史诗。也就是说呢，那个舞台是由女神搭建的，上面跳舞的是男性。然后那个原因和结局都是由女生设定好的，然后呢，那个英雄在上面跳舞，他们的结局可想而知。这种情况啊，非常奇特，它和中国的女神就不一样。中国有两个最伟大的女神啊，一个叫女娲，一个叫嫦娥。女娲怎么样？女娲挺好的。为什么说女娲挺好的呢？因为女娲呢补天，但是天上还有个洞，结果她用自己的身体补上去了，堵住了天眼，眼睛的眼，自己也完了。她干很多体力活，所以中国的女神啊，或者中国女英雄啊，比希腊的女神似乎更加的勤奋，她们自己来干一些重体力活，那希腊的女神呢，似乎只是跑过去。搭建一个舞台，把爱情的机器开动了，把感情弄复杂了，然后就走了，然后看那个男的去当英雄。但他们那个打仗打完的结局呢，又是由女生来收拾，是这么一种情况，根本不像中国的女生，女娲那样自己动手干男同胞干的活。中国的女娲啊，代表了中国女性自己当英雄的这样一种形象，这种形象在希腊神话里没有。中国还有一个女神，代表了中国的另一种形象，那个人叫嫦娥。嫦娥绝对是一个牺牲品，就是说那个后羿射日，太阳射得多了，然后大家奖励她，给了她一个不死的药，嫦娥吃了就升天了，住到月亮上去了。广寒宫里很寂寞，中国的女生为什么弄得这么苦啊？一个补天而死，一个到月亮里去忍受孤独，一个劳累而死。那么这样，希腊的女生为什么过得那么好啊？从来都是毫发无双的，过得很开心，
然后去制造一些爱情的悲剧喜剧，然后自己全身而退。这个呢，就是中国文化和希腊文化的差异。中国的文化对女性的态度和希腊的文化对女性的态度呢，有那么多的差别。关键在于呢，中国没有把女性呢上升到崇拜的地步。从地位上来说呢，女娲也好，嫦娥也好，其实是神，或者是半个神，他们呢都和人类很亲密。人们没有把它上升到崇拜的对象，相反，希腊的雅典娜、赫拉，包括爱神，这些人都已经上升到常人只能仰望的地步，崇拜的地步。这就是希腊英雄主义的另一种表现。希腊有一个著名的悲剧，说是一个人娶了自己的母亲，杀死了自己的父亲，这实际上也是个问题。也就是说，在希腊的这个悲剧里面反映出什么？也有一种反女性的情节。刚才我们说的是赞美女神、赞美女性的一面，但是在文化，东西方的文化传统里啊，都有贬低女性的一面。希腊呢，这里面呢也有贬低女性的一面。比如说，在希腊人就认为女性不美，男性美，男性更高贵。有一种反女性的文化就出现了，所以在希腊又有女性崇拜的文化，又有反对女性的崇拜的文化，而宣扬男性美的思潮。在中国的文化里面呢，它也有这样的词，有两个词大家一定很熟悉，是对女性加以贬低的，一个叫做"红颜薄命"。还有一句叫做"红颜祸水"，但是请注意，中国呢讲用这两句话呢，只会用在杨贵妃身上，用在赵飞燕身上，用在陈圆圆身上，用在妲己身上，从来不敢用在女神身上。从来没有一个人说"嫦娥啊，你真红颜薄命"，"女娲啊，你真是那个红颜祸水"，不敢说的。这证明呢，中国对中国的女神呢。有一种本质上的尊敬，尊敬，从来不敢说。它可以用在凡人身上，但是不会用在女生身上。这是文化，中国文化中的一个最，对女性、对女生的一种起码的尊敬，一条底线。但是这样一句不敢说的话呢，却在那个另一种传统中说了出来。比如说有个故事，他是说亚当和夏娃的故事。夏娃也是个神啊，他是人类的始祖啊，他住在天国里，伊甸园里，但是却说出来了，说他一句一个词叫诱惑，说那个亚当是受了他的诱惑而犯罪的，没有他。也许没这么麻烦，也不会离开正道，也不会赶出天国。那个亚当啊，力大无穷，可以管四条河流，而且长生不死。这个故事的第二个比喻，更严重。他这么说，说因为亚当过得太寂寞了，就从他身上取出一根肋骨，制造一个女性陪伴他。这已经不是母系社会了，而是父系社会了。所以已经为女性。在社会地位上设定了一个附属的、给人安慰的这样一个地位。实际上，那个亚当啊，也没有什么了不起，他是用土做的。对夏娃应该更精致一点，他是用肋骨做的，是提炼过的，提炼过的东西总是更好看一点。然后呢，制造出来的东西呢？却给他设定了一个社会配角的角色，让他干得很不开心。为什么很不开心呢？就是他每天很想陪亚当，陪着亚当干活，但是亚当不带他去，没叫他一起跟着干活。而他的主要的社会功能呢，是叫亚当不太寂寞。他要扮演的这个角色扮演好了，就是好的夏娃。因为没有亚当就没有夏娃，有了亚当。而且为你牺牲了一个肋骨，肋骨最多也就牺牲了一条肋骨，
结果你觉得服从他，你的功效就是陪伴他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要从夏娃的角度来思考一些问题。夏娃在天国里地位是什么呢？首先呢，他不能和亚当一起去劳动，他也没有超能力。亚当能管四条河流，他不能。而给他设分配的社会角色呢，叫他去安慰亚当，因为亚当太寂寞了。但是呢，他和亚当的关系既不是兄妹，又不是夫妻，又不是妇女，应该说是一种很暧昧的关系。夏娃要扮演的是非常暧昧的关系，所以夏娃要反抗，要弄个明白。无论是他的家内角色，还是他的社会角色，他都想弄个明白。只有这样，他才能活下去。现在我们找不到亚当和夏娃之间的关系究竟如何，好像很好，很少提。但是亚当是怎么对待夏娃的呢？夏娃又是怎么认识亚当的呢？总之，两人关系好不好呢？我们都不知道。但是我有一点我们知道，亚当并没有要离开伊甸园的想法，因为他过得实在很好啊。但是夏娃有，夏娃已经要跑出去追求自由，他又走出去的自由，因为他过得没劲，亚当过得很好啊，有个夏娃陪着他，力大无穷，管四条河流，长生不死，神也对他好，天国里什么都有，为什么要离开呢？但是夏娃要离开。夏娃要离开的原因呢，第一个原因，他要离开呢，是不能忍受分给他的社会角色。实际上他叫他当家庭妇女，去安慰亚当，他不能忍受。第二个原因呢，他不能理解这个爱情关系。他的和亚当的关系很暧昧，既要和亚当生儿育女，又不是夫妻，又不是兄妹，又不是妇女，这个关系很非常奇怪。第三个原因很寂寞，亚当出去管四条河流了，哪有时间陪他。第四个原因呢，他觉得虽然在天国，在天国里呢，他又没有超能力，好像他不属于他的。第五个原因是天国里的规矩他好像是不懂的，哪棵树可以碰，哪棵树不能碰，哪种果子可以吃，哪种果子不能吃。而夏娃的好奇心肯定要超过亚当100倍，什么东西你叫他往西他偏要往东，你叫他别干他就要干。那么你说这样一个身份不明、行动痛苦、内心孤独的人，在那个大花园里面，他不摘摘草，不吃吃果子，他干什么呢？他只好这么去做了，去摘果子了。所以一定要把这个神话故事呢，理解为一个生活的场景。比如说，你就是名字叫夏娃的一个女孩子，在这么好的花园里面，你能干什么呢？你能想什么呢？亚当又不在，那你干什么呢？肯定去找最好吃的、最美的东西去吃，吃了以后你已经得到一些安慰。所以夏娃也去想一些东西，主要要重新设定他的家庭关系、他的社会关系。那么这件事情他想了太久了，所以这个问题实际上就是一个要和亚当离婚不离婚的问题。除非亚当答应他，要么把他当妹妹，要么当妻子，要么一起劳动，要么让他当天国里一样的平等的人，那么他就觉得很痛苦，他要去谈判。谈好了他就不走了，谈得痛苦了，那么他很痛苦。所以他在思考这些问题的情况下呢，他想通了很多事，他想明白了，准备好了要和亚当呢公开谈一次。还没谈成，神回来了。你看亚当没怎么变啊，夏娃变了，夏娃穿的衣服，还拿树叶把自己打扮起来了，不是原来的夏娃了。神就知道吃受了果子的诱惑，而果子又是蛇的引诱，魔鬼化成一条蛇来引诱，经果之说就是这么来的。实际上可能是一个实际的生活场景，就在母系社会里面，人与人的关系究竟怎么深处，你从妇女的角度去看看，可能就会演绎出这样的故事。那么继续照神话来说吧，神就给了亚当一个选择的自由，要么你和你的妻子一起走吧，去过凡人的日子吧，要么你就留在这里吧。那个亚当好样的，走就走，问题就出在这里，走就走。他突然想通了，要么也留在天国，要么就以他为家，他就走了。那么神很开明，
要么你按照人间的规律行事，我就成全你；要么按照天国的规矩行事，你就犯罪了，那么你就不能住在那个纯洁的天国里了。那么亚当呢，就走掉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这里呢就觉得呢，这里有几种关系啊，有几种关系。我们看到呢，在古代的那个关系里面呢，唯有希腊是女神的地位是最高的，中国的地位呢是在人间的，中国的那个妇女地位呢，把女生呢，女神地位来说呢，希腊的女神地位最高。中国的女生受到尊敬，普遍的尊敬。但是呢，在刚才说的那个故事里面呢，女神呢却是有问题的。那么在这样一种分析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呢就接下来去说荷马史诗中的那个隐喻呢怎么破解。我们刚才题目既然叫隐喻的破解英雄主义，那么我们就要看。在女神们搭起的那个舞台上，人们是怎么破解那个隐喻的？用什么办法呢？拼命当英雄。拼命当英雄，能不能破解呢？能不能破解那个被控制呢？那就有几种类型。这里我们可以讲点历史。一个就是斯巴达的英雄。一个就是雅典的英雄，还有一个就是荷马史诗中的英雄。斯巴达那个英雄啊，有两个主题词，一个叫体魄，一个叫力度、力量。斯巴达的那些人啊，他是靠体魄和力量来进行崇拜的，实际上呢，就是超能力的崇拜。超能力怎么做到的呢？超能力就是。要去训练，要过军营生活，甚至呢，他认为这是打破女性情结最好的一种办法。斯巴达人呢，对女性有一种漠视、敌视。斯巴达人为了培养那种战士啊，实际上要树立起这种男性的威严。斯巴达人在这点做得很彻底。怎么反女性呢？首先是搞优生，为了培养战士，就要多留一些男性，少留一些女性。所以孩子婴儿生出来以后呢，就搞个优生法，那些体格不健全的就从山上扔下去，而且为了保持城市的紧张感，就把女性扔得多一点，男性扔得少一点。那么留下来的斯巴达人妇女就最美的。所以斯巴达是整个希腊出美女的地方。优生法以后呢，还要把那个妇女培养成英雄的母亲，所以要妇女进行体育锻炼。然后呢，第三个情况呢，就是男性归男性生活，女性归女性生活，男性是过军营生活的。那种情况呢，使得斯巴达的妇女呢。比较的孤独，我们经常举的例子就是温泉关那个打仗，300个勇士去打仗，有2个战士，一个出差，一个生病不去打仗，他们妻子就说：“人家都要打仗了，你为什么不去啊？”后来真的去了，死了。所以这个例子呢，我们经常是把它当做希腊人保卫祖国的一种英雄来对待的，但实际上也反映出他们的那个。家庭关系比较冷漠。第二种类型是雅典的英雄，雅典的英雄采用的是彻底投降的方法。雅典本来就是对女神的崇拜的地方，它的那个城市名字叫雅典娜，雅典就是根据女神的名字，因为雅典娜就是雅典城的保护神，实际上是完全崇拜女性，所以雅典的英雄也有。2个主题词，一个是美，一个是文化。在雅典，武功好是不够的，还要学文化，还要比美。所以男性对女性有一种崇拜情结。所以呢，
雅典人会用一种很早就会用橄榄油去调出一种香波用来美容，所以希腊的雅典男性呢，很早起来就要梳妆打扮，这叫外表美，还要搞心灵美，就要学文化，所以雅典人要学很多高级的文化，要读荷马史诗，要了解苏格拉底、柏拉图、亚里士多德，就是说，在雅典不学文化，你就不能存活。然后这种学文化了，才能表现你有足够的实力，才有崇拜女神的条件。那个实力就是一个前提，就要变得非常美；另一个前提就要变得非常有文化，要有诗性。那么在这样一种情况呢，雅典的这种做法呢，后来也引起一些哲学家的思考。你比如那个柏拉图。柏拉图就提出一种很奇怪的东西，叫精神之爱。这样一种命题的提出呢，实际上在本质上呢，都有一种反女性的一种情绪。那么在这样一种情况下呢，就要把一种绝对的美的东西放到天国上去。也就是说，人间的一切东西都是天国中的理想类型的不完美的复制品。那样一种思想就提出来了。于是呢，那个美就抽象化了，出现在你的精神里面，你的想象里面。那么这样一种东西呢，和我们所凡俗的美、现实的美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哲学家们呢，用精神的美来抵抗那个凡俗的美，所以我们说呢，本质上呢是有一种反女性的情节在那里。凡俗的美就是你只能按照一般的道理去关照，但是现在哲学家们把那个美呢弄到天国去了，这样的情况下呢，实际上呢就使得你看不到人间的美，常态的美。那么从这种情况来看呢，我们稍微的总结一下，就感到了那种英雄主义来破解那个美，来破解那个史诗中的那个束缚，争取着新的自由，并没有做到，并没有做到怎么办呢？那还有另一种办法，那种办法呢就不是英雄主义，而是我们以后要讲的。隐喻的破解，浪漫主义。